第十七题，若鸡蛋已经浮出水面，我们持续再加入食盐，食盐也会继续融入水中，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 A. 浮力会因为浮力与液体密度成正比而持续增加，这个是错的。基本上浮力是会跟液体密度成正比，但是我们鸡蛋已经浮出水面，我们继续加盐巴，盐巴继续溶解，密度继续增加，它还是会继续浮着，而浮体的浮力会等于物重，也就是鸡蛋重量，所以我们的浮力一直保持等于鸡蛋重，浮力并没有持续增加，选项 A 是错的。选项 B， 鸡蛋排开盐水的重量会持续增加也是错的，因为浮力一定是等于排开的液重，这里就是排开盐水的重量。前面选项 A 的讨论已经知道，我们的浮力会保持不变，所以排开盐水的重量也会保持不变，选项 B 是错的。选项 C 会使鸡蛋浮得更高，也就是在液面下的体积减少，但排开盐水的重量会维持不变，这个是对的。刚才的讨论已经知道，排开盐水的重量会维持不变，而浮力一定是等于排开液体的体积乘以液体的密度。我们浮力保持不变，也就是排开液体的体积乘液体的密度保持不变。可是我们继续加盐巴，盐巴继续溶解，盐水的密度会增加，盐水的密度增加，所以排开的体积会减少，这样两个相乘的结果才会使我们的排开液体的重量，也就是是浮力保持不变，所以选项 C 呢是对的。选项 D， 盐水密度、鸡蛋密度及浮力都会保持不变是错的。鸡蛋是同一个鸡蛋，所以当然密度保持不变。前面的讨论也知道浮力会保持不变，但是我们继续加盐巴，盐巴继续会溶解，所以盐水的密度就会增加，因为它浓度会越来越浓，所以选项 D 是错的。因此第十七题问我们说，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 会使鸡蛋浮得更高，也就是在液面下的体积减少，但排开盐水的重量会维持不变。